演唱会，终于在昨天的市立体育场场内30,000多名 fans 的期盼下耀眼登场。在造型上向来都是独树一格的王菲，一出场就以酷似布偶造型的扮相演唱感情生活，令全场惊艳。王菲在这次演唱会中所安排的曲目，不但演唱自己过去几张国语专辑里的经典歌曲，例如《红豆》《天空》《我愿意》《执迷不悔》，而偶像邓丽君的歌更是王菲在演唱会中必唱的佳曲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耗资4000万的舞台设计，不但让天后与歌迷的距离不再遥不可及，更让幸运的台湾歌迷可以近距离欣赏到王菲难得一见的清凉造型。开唱前下不停的偶阵雨，就在王菲登场之后奇迹似的停了，让先前一直担心歌迷会淋雨的王菲宽心不少。非常开心今天看到这么多人来看我的演唱会，也要感谢老天爷，现在已经不下雨了。我很担心你们会站在雨里看演唱会。尽管王菲以一连串的菲式抒情歌曲贯穿全场，少了一般演唱会中能够带动气氛的快节奏歌曲，但是台下菲迷的热情照样将情绪引爆到最高点。娱乐科长黄嘉明曾佩琪采访报道。